奏《我是只小小鸟》。哇，看着我们2年级的小女生，每个造型都非常的别致美丽哦。男生有打领带，女生有的有女神的发带哦。 好，接下来他们要演奏的第2首是《妈妈的眼睛》。简单哦，小朋友要记歌词，又要记谱、记曲目哦。接下来第3首是《我是只小小鸟》。我们谢谢立凤老师、玉娟老师所带领。